接下来工程老师要介绍的是气体。他说啊，如有循线而行，好，那么从 A 点00到 B 点454啊，如果这是00，然后 B 点是50，好，它其实就是这样算1的2、3、4、5，好，那1、2、3、4，好，就每一个都算1这样子，好，右边上面都一样。那么第一个只能向右或者向上走，从 A 到 B。只能向右或者向上，总共有几种走法？那 A 到 B 呢？它需要经过1、2、3、4、5个右，1、2、3、4个上。不管你要走哪一条路线，都是要经过5个右，哦，还有4个上。所以呢，第一小题呢，其实它就是5个右，右有5个，1、2、3、4、5跟4个上。去做排列，那有几个排列方法，就有几种走法。好，所以第一小题，它是多少？9阶除以5阶跟4阶。好，这个经过一番努力挣扎，答案是多少？126。第二小题呢？他说，如果从 A 到 B， 但是不能够经过 C， 那不能经过 C 呢？那你就怎么样？用全部去扣掉经过 C 的，因为经过 C 的比较好算。好，所以用全部去扣掉经过 C 的。好，那全部是多少？就刚才的126嘛，好，126去扣掉经过 C 的要怎么算？那就是 A 要先到 C，C 再到 B， 对吧 ？A 到 C 会有1个右，3个上，对吧？所以它会怎么算？4阶除以3阶，1阶就不写了，好不好？那再乘以，从这里到这里会有1、2、3、4个右，1个上，所以是5阶除以4阶，1阶我也不写了。好，那所以这个呢就会变成了126减掉4乘以5，4、5、20，减20，答案是106，可以吗？第三小题，他说这个如果猪跟一给你，问你说从 A 到 B 不经过 C， 而且不经过猪一的，那你也是一样啊，可以用全部去扣掉不合了。所以全部是多少？126，哦，不合的就是经过 C 的，或者经过猪一的。那这个也是一样 ，A 或 B 的话，就是用。好，全部是126，减掉，那就是 A 加 B 减掉 A 减 B， 好，就减掉经过 C 且经过猪一。不过在这个题目会不会经过 C 又经过猪一，或者经过猪一又经过 C？ 也不会，因为它只能向右或者向上。如果你到这里了，你还要跑到猪的话，就变一定要往下才会下来到这里。如果你先经过猪一了，你还要到 C 的话，一定要往左，那不能往左，也不能往下，所以这个部分就是零啊，后面这个部分就是零的，因为它不可能发生，大家可以吗？好，后面是零。好，那这个经过 C 的要怎么算？经过 C 就刚才算啊，就是这里啊，这里就20啊，20，经过 C 的就是20。好了，我现在还是写跟刚才一样，就是4阶除以3阶，然后5阶除以4阶，好，先写下来。好，那经过猪一呢？所以 A 一定要先到谁？猪再到一再到 B， 好，就是长这个样子。那 A 到猪的话怎么算？3跟2就5阶除以3阶跟2阶，乘上。猪到1只有一种方法，最后还有3阶除2阶，这里2跟1 3阶除2阶，3阶除以2阶，好，减掉这个0，好，所以这个就会变成刚才126呢，减掉括号20呢，加上这个是C52跟C53都可以，所以是10，再乘以这个是3，就是30，可以吗？所以答案是多少？76。好。那第4小题，这个就有意思啊。说第4小题，他说由 A 到 B 转弯2次，总共有几种走法？
转弯2次，一连战役转弯2次，怎么样子叫转弯2次？好，就是你现在有5个右 ，A 要到 B 5个右，4个上，你在写的时候，这样上去，再这样，再上去，这样就转弯几次了？3次，所以不对哦，不可以这样哦。那怎么办呢？这样就可以，对吧？是不是这样就可以？好，或者你如果是往右的先，那就是往右，然后往上，然后往右，就这样而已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如果你是先往右的，那它会再来就是往上的，然后再来就是往右的，然后最后就结束了，就到底了。那这个中间，因为往上的就只有中间这个部分，所以这个往上的4个往上都要在这边。好，这就是上，没了，一定是4个上，4个上一定在这里。好，如果你先往右啊，不管你要到哪里，可以只能到这里，你到这边也可以，然后就要这样。啊，如果你到这里就这样，如果到这里就这样。好，不能到底哦，也不能到底哦。好，不能到底的意思就是说这里。跟这里呀、都最少要有1，至少1，至少1。可是这2个加起来多少？加起来有5个右嘛，所以加起来是5。假如说这里是 x 个1，x 个右，这里是s 1个右，这里是 x 2个右，那你这个好，这个是 y。y1 个 ，y1 一定是等于4个啦。那 x1 跟x1加上x2会等于多少个？5个。好，直的往上的就是4个，这就没有问题。这2个相加一定要5，而且你的 x1跟x2要是正整数。正整数解有几个？这里有几个？是不是可以把它换成什么？非负整数解。那非负整数解的话要怎么算？就给它先给1嘛，所以应该如果直接写 h 的话，可以写成 h2 减2，因为都给它1了嘛，因为它是正整数，所以先给它1以后，这边就剩下3了，好，剩下3，好，所以这个就等于 h23 等于 c 多少 ？c5，然后c43就等于4，好，会有4种。好，其实就是刚才从这里开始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就只有这4种。如果是先横的，再直的，先往右，再往左，再往上，那也许我是先往上，再往右，再往上啊，也有可能这样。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我们举个例子，比如说这样。也可以啊，是不是可以？对吧？转弯1次，转弯2次，2次。所以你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这往右的通通在这中间，所以这个一定是有5个右，好，所以这个就是右，好，5个右。那但是这里也是一样，它最少要有这个，如果是叫做 G1 跟 G2，G1 跟 G2。那这个是U1，那这个 U1 呢，一定等于5，它没得选。但是这2个相加 G1 加 G2 呢，应该要等于多少？上个就4，对吧？那它也是怎么样？正整数解，不能0哦。就是说，你这个不能有一个是0，如果你是这样这样。那就只有转弯1次，后面是0不行，所以这个会有几种解？3种。h 正整数就先给它1嘛，所以 h2 4减2，等于 c， 对，等于 h22就等于 c 32，答案是3种，就只有3种而已，就是一开始可能走1个，或者走2个。或者走3个，但是不能走到4个，也不能走一开始也不能1个。好，那这2个呢，可
能是这种，或者可能是这种，所以这两个就是相加。4加3就等于多少？7种。哦，它不是先往右的，要不然就是先往上，是有2种 y。好，所以答案就是7种。那看看有没有